这是个奔驰 E300，看到吧？摇双机出了问题，我们的帘子，你看，我这把上不去了。我们使劲干这开关，它也操作不上去了，摇双机也不能动了，玻璃也下不来，下不去。我们专门修奔驰就经过分析，这个连的电机可能损坏了，或者是它的线路有问题。我们等下来看一下到底什么问题。我们先让师傅把它拆开了。Later， 我们把这个门饰板拆下来，发现了什么问题了？很简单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这个窗帘电机出现了问题，线路接触不良。插头是插到这里的，但是呢，我们把插头拔下来以后呢，什么情况呢？仔细看一下，这个正孔已经有铜锈了，锈死了，信号传递不过去，这电机就升到一半就停下来了。我们刚刚测试了一下，这个电机烧的，这个锈蚀的地方可以把它清洗干净，但是这个电机我们充上电以后是没办法，它的模块也是好的，只是这个电机烧掉了，把它换掉。像奔驰这个 EC300呐，类似于这个的有窗帘的，很多都会出现这个类似的故障，都要更换这个电机。碰到这种情况以后，提示大家一下，可以在那个插头的地方打上玻璃胶，密封更好。下次你这种情况就不会再发生了。